他是神圣属世的先知，他是特别的恩赐者，给了他的照顾。那我觉得在李优身上，他不是那么样的，好像特别，但是呢，他有一点，他就是非常的殷勤，非常怎么样？非常竭力努力。你往下看的他写注解是一样啊，他注解是一改再改。今天写完之后，过了一天了，他跟祷告了，又有灵感了，再改一改，再改。有的地方说啊，他光回本身有时候有地方改了15遍，还在改啊。他是一个竭力追求，让他能够做得更好的人。通常懒惰人都只要做好就 OK 了，好不容易完成了。他是一个非常殷勤的，我觉得我很受感动。那里面经文里面提到说，殷勤不懒惰，邻里火热，常常服侍主。这个殷勤跟懒惰是相对的那通常这个懒惰的人都是松的嘛。懒惰的为什么松呢？因为他懒得做嘛，所以他觉得他就是最好是什么都不做，什么事都不要管，大事化小，小事化无，最好是睡吃等死。你看这懒惰的人，那殷勤人就能够把小的事情慢慢发展所以他提到说这个这个目的他提到说他说他从来一生没有看见一个懒惰的人会得救。什么意思呢？他说，因为他什么都不顾了嘛，他也懒得得救了。主耶稣，这个生死攸关是他也懒得得救，你看怎么办呢？他说，所有懒惰人都是冰冷的，像冰箱里面的冰棒一样，你怎么点火都点不火。但是殷勤的人像汽油没有砰一下就烧起来了，明白吗？所以我晓得你是哪一类的人超人老半天，阿门，主amen，还是不动，那表示你有点懒了哦。所以弟兄们真的是我们需要这个邻里火热，有灵需要热起来。所以呢，他说所有属灵人都是比较急的，然后很殷勤的。他说合作教师就是这样的。我觉得李一中也是这样，都蛮急的。那他们都是很认真的，他们是最先相信，热切追求，而且格位都是强的。他们是一个认真的。无论在属灵事上，在读书上都是一样。好的，格位强的人，读书能够读得好。那格位不强的人，就像什么？他说像水母。有没有看过水母啊？水母就软趴趴的，怎么按它都可以变来变去嘛。水母，他说这没有格位的人，就是拖拖拉拉，没有境界。我觉得这里面觉得是帮助我们了解什么是殷勤，什么是懒惰。那这个确实里面觉得需要怎么样？需要殷勤起，不然的话是很难完成的。那里面像你用的见证，这个殷勤第一个条件就是他得早起，你早愿意早起，这证明是一个殷勤的。那还有就是他是不断的进步，不断的进步。这个感谢主。这个有一次我有一次我在服侍一个区，那个区没有饭食服侍，那怎么办呢？姊妹也不想服侍了，姊妹也要服侍了。那跟老爸说，这个还是要一起吃饭比较温馨嘛，我们小区这个教会是还是要你吃饭。那怎么办呢？没人煮，那我来煮吧，是不是这样的？我不会煮菜的，但是我就煮了。但是也不是煮是因为当天才煮啊。第一个我就请教别人怎么煮，第二个去大润发买所有关于煮菜的什么，花了1000多块，我打8折便宜了。怎么煮青菜，怎么煮肉，怎么一人一本，怎么煮这个果汁，怎么弄果汁，对，反正就是一碟，怎么煮汤一碟，还有怎么煮早餐一碟。然后呢，我就是每一天煮给我自己吃嘛，要先煮给自己吃嘛。如果自己吃的不满意，怎么可以煮给别人吃呢？所以今天煮完了吃，没有味道，加点盐巴，太咸。哎呀，没有入味，这个肉好像没有腌进去每天改进，
到煮的时候就咔煮好了，20个人吃，大家都刮目相看。他们什么时候会煮菜了？这个弟兄们就这样子，殷勤就会煮了，没有别的路，就是殷勤，也不是天生就会煮的啦。那这个我连续煮了1个月，煮到姊妹们受不了，说：“潘弟兄，我来煮好了啦。”我没有勉强大家煮嘛，大家就甘心乐意自己排表，然后自己开始煮菜了。弟兄们，不要看好像很多事都没办法做，没办法，这个也不行，那个也不行。弟兄们，你只要殷勤就行，真的叫殷勤就行。我觉得这个，慢慢的很多事就改变。最近我觉得这个诚心圣言啊，弟兄们跟什么觉得诚心很难啊，难读得懂啊，怎么办啊？好深哦，高峰真理。那怎么办？我拿出煮菜的精神，我就开始读诚心圣言，帮我们消化、祷告、吸收，最后录音。我也不是天生的播音员嘛，我的声音没那么好听啊，是这样的啊。但是呢，怎么办呢？为了圣子的益处，就开始录音了。然后就是录啊，有一天就要圣子说：“哎呦，你的声音还不错哎，谢谢，都有进步。”我就说啊，这个第一句话讲什么呢？亲爱的圣徒们，早安！今天是4月25号，我们来到现在第5周嘛，第5周周五，诚心喂养，是不是这样？声音还不错吧？你做久你就会了。所以我姊妹跟我讲说，她听我讲，她说你还蛮适合录音的哦。我说真的吗？感谢主。所以呢，很多事情呢是要这样练习，多多练习。只要有负担，只要愿意，我们就能，我们就会，是不是这样子啊？但是你要知道，你做一件事情啊，要殷勤的做，然后还要怎么样？要不断的改进。像李一兄一样，要注解，一直改，一直进步。通常我做事情也是这样，我做完之后我会做个笔记，然后写什么缺点，下次怎么改进。我很喜欢做笔记，我有1本笔记。我来到高雄还没满2年，我的笔记本就没写了。我每天做笔记，反正像现在这个聚会嘛，我一定坐在这边做笔记。无论谁讲，我都做笔记。总是有一些是点是不错的，可以吸收的。无论是属灵的，是真理的，侍奉的，甚至电脑是有的没有的，我尽可能的学习啊。当然了，我这个4月14号到23号去的西洋港跟大陆科比啊，那就好好学英文嘛。所以那10天都在泡脱在英文的领域里面，是不是这样的？因为我要讲2篇英文啊，每一篇要50分钟啊，所以我只能好好的练习嘛。那感谢主给我机会讲。如果说没有讲2篇英文系，我可能没有努力啊。所以弟兄，我觉得教会生活里面是一个让我们学习的地方。很多啊，不仅读书，是不是这样的？我们还要把弟兄要整一整。然后过教会生活，全方位的学习，多好！感谢主，是不是这样的？所以你要进步，然后要想一下下次要怎么做才会更好，是不是啊？好，那说第一个是早起，第二个就是你要有学习的心，殷勤的。第3个点就是说，你要排你的时间表，照你的时间表来过生活。你知道我这个人是很松的，你没有排时间表，你就觉得说啊，反正是下个月的事。那表示今天没事嘛？他没事做什么？就会放松。我说我们圈间，我每个同工都有时间表，你看我时间表密密麻麻的。我可以给你们看啊，就这样密密麻麻的。我就把它先排好了，然后我就可以打勾嘛，有没有做到啊？后来做就发现我很不满意啊，我自己都不满意了，怎么可能给弟兄们看？是这样的。为什么呢？因为很多点是松掉，我自己看，自己审查嘛。如果你自己都不满意，我们就要交出来，我们要交给陈龙方给我们改，他要批改。但我觉得这个还不是重点，重点是弟兄们，你们的时间将来交给谁啊？要交给主啊！我们都要向主交账，你要对得起自己，是不是这样？我觉得父母亲培育我们，我们也要对得起他，是这
家，不要浪费我们的时间。我们把时间排出来，你就发现每一天有很多事要去做，你这个就有目标啦。像这一次这样训练，就是整天在这边训练就有目标。我们回去主日要做什么，下午要做什么，明天要做什么，哎，排出来，什么时候读书，这是什么时候整洁，排出来，每一天都很充实啊。是不是这样的？啊，这个得利在乎平静啊，得救在乎什么？归回安息。我们得救了，就是我们这个要安息，不要东忙西忙、紧张啊，那个恐惧啊。但是什么叫得力？真正的力量在哪里？力量来自我们每一天平静安稳，每天读书，每天读经祷告，每天侍奉一点，这叫得力在乎平静安稳。不需要一天读100章圣经，不需要，就是每天读1章就好了，半章也可以。得力在乎平静安稳。照着时间表，一点一点的操练啊，使我们都有好的性格。好，第3大点，他说性格的建立与人的习性有关。好，这后面要不要请另外弟兄帮我们宣读好不好？弟兄们，这个操练的，好，1人1半，先读好吧。性格就是习性，是习惯的性情，性是里面的，格行于外。一个人的性格70%是建立的，30%是天生的。从今天起，我们必须在大小事上改观念，定时起床，定时祷告，定时读经，定时读书，一切都要定时，务必严格操练，绝不容许任何的放松。建立起来的性格必须成为你们养成的习惯，然后变作你们的日常生活。我平日再忙，起床一定将床铺整理好，除非有李师母自动帮助我。衣服换下，我也绝不随便放位置，总是整齐的放在固定的地方。总是半夜起身找衣服就不必开灯，手一摸就拿到了。性格完全在于操练，成为我们日常的生活习惯。如果你连衣服都没有放得正直，怎能正直的分解真理？能否正直的分解真理的话，就看你的性格有没有建立起来，这是很有关系的。我们每个人住的房间都该打扫整齐清洁，养成干净的好习惯，这是中国人的传统中最缺的。你不能说房间乱没有关系，只要有睡觉的地方就可以，因为房间本来就是为睡觉的。你们必须记住，房间弄得整整齐齐，讲道才能整整齐齐，工作也才能整整齐齐，带教会才会带得整整齐齐。如果你的房间不像样，去治理教会也定归弄得一塌糊涂。这不是要求你装潢铺张浪费讲究，乃是说人不是畜类，住的地方总该像个样。若有可能，也可以装饰一些花木，以振精神。李义兄啊，他晚上忙起的时候不开灯也摸到，我们可能开了灯还找不到，是这样子。为什么这个弟兄们被主用啊？他是整整齐齐啊。弟兄们，这个圣经说啊，你在小事上忠心，神就把大事托给你。这小事是什么？很多小事情啊，你的桌子啊，你的书本啊，你的课业啊，都是小事嘛。你的衣服啊，对不对？厕所你要用嘛，也是属于你的，这都是小事。我们都在小事上不专心，然后不忠心的话，神怎么把大事托给我？信任是渐渐累积的，我们对主的信也是累积的，神对我们的信任也是累积的。为什么神不把重要托付给我们？因为他没办法信啊，没办法信任给我们，因为小事都做不好了，更何况大事。所以它里面我觉得很多小点都是非常好的。我觉得我们需要好好的操练。这个我们在弟兄之家，我们所处的范围都是我们的小事。好，那刚才经历不是很好吗？它种点小花，哎呀，真是这个树木悦人眼目嘛。但是不要养那宠物就好啊，养宠物就不得了了。总之让它干净、整齐、清洁，那很多事情都是非常的简洁的。还有一点就是说，我觉得读书是一个最好的训练。那么静下来，好好的。如果你们读到大学，就这样读，不要只读高中。不过现在高中都读大学以上，如果读到硕士就不要只读大学。
能读到博士就不要只读到硕士，因为读书是一个非常好的训练。不知道那个知识呢，在乎你这个过程当中你被训练，过程中你被训练。这个感谢主啊！因为时间关系，我最后我们操练与实行啊，各个弟兄帮我再来练好。你必须决志奉献自己，在主手中成为有用的器皿。有了决志，接着就要经营。经营的秘诀在于从现在起，无论在大小事上，你都不放松，操练紧起来。一切的根基在于你实际生活中的操练，例如物归原处，注意整洁干净，照计划做事等。你操练了，才知道自己以往有多么随便。如果你听了这些交通，仅止于欣赏、感动，却不在生活中操练经营，那就完全没有用处。你们要彼此帮助，随时接受提醒，不可轻瞎。倒要在主面前有够多的祷告，求主光照带领。我知道这些都不是容易的事。一个3、5岁的孩子，你提醒他还有用，但你们现在差不多都定型了，很难受提醒。这全在于你们自己。你们不决志、不操练，就毫无办法。你们肯当做一回事，全力以赴，就很容易。从这一面来看，你们应该宁可严格，也不失于松懈。即使严格过了头，也不要紧。毕竟脚弯过正也是应该的，这样才能有果效。那个结论的话就是它有2个点，第一个就是我们需要奉献。觉得这个性格那么重要，你看一下这个我们的观念跟我们的思想会影响我们的行为，所以你想要什么才会做。你行为做久了就成为习惯，习惯就成为你这个性格，因为性格是这是习性嘛，习惯的性情叫性格，习惯的性情，一直做就成为习惯。你如果说做晚起就成为习惯，你的性格就是晚起。很多事你看到了你不去做，那就会拖嘛，拖就懒。那成为性格呢，就是你这个人，你的性格就定型了，你是什么材料，末了呢，那你的命就定了，知道吗？因为性格就把你的命给定住了，定命。神是命定我们要得荣耀，那么性格不行的话，我们就定住了。这个性格会把人命定住，所以其实不用算命，从你的生活就知道你的将来如何。真的是这样，因为你的个性就成为你的将来。你是懒惰人不用讲了，很多低分飞过了不用讲。那我觉得弟兄们，我们真的需要怎么样？需要一起祷告。主啊，可以使用我。所以里面提到说其实现在都来得及了，你们都比我年轻太多了，你们我都有希望，你们更有希望，是不是这样的？我觉得这个时间表也是你的操练的嘛。我觉得很好，我愿意更多被破碎，愿意认真去写，就是认真，就是殷勤，没有别的秘诀。那我觉得这边有的点就是说，第一个，我们不仅心动、灵感动、全能震动，还要什么？行动，要动好不好？不要只是今天听完之后觉得很好，欣赏，我解析的很好。所以你们赏析的也很好，不是解析赏析，乃是你要行动，好不好？所以呢，就是你要祷告，你要开始经营，就在小事上开始，不用太大的，所有的事情都从小事上开始。机会就准时到嘛，对不对？东西把它归为定位，不要点灯还找到地方，是不是这样？摸一摸就可以摸到地方，才感谢赞美主了。该交的作业提前做完，是不是这样的？我觉得这样子，反正都要做嘛，何必拖那么久？知道都要做嘛，感谢，就提前把它做完，小事开始。那第2点重要就是什么？他说要彼此帮助，随时接受提醒，意思就是我们需要这个环境，这个身体的力量彼此操练。你不觉得住弟兄家是最好的机会吗？你一个人怎么定表动了还是不了了之了？那人是堕落，但是一个在身体里面就会有力量。所以呢，我觉得第2点重要。一人做是孤单的，是不容易的，但是一人赶1千，2人赶1万。
做读经计划，你只要跟别人做读经计划就可以做完，你自己做读经计划是不可能完成的啦。所有事情都是不可能的，因为知道做不到。但是感谢主，我们有那位在我里面加能力者的里面，凡事都能做。我们不仅有主，我们还有身体。身体是谁啊？是你旁边的弟兄们嘛。看看他，跟他说：感谢你，你是我的身体。谢谢你是我的身体，你是我的同伴。没有你，我不能。感谢你，是不是这样子啊？很好啊，我们就好好操练，所有细节慢慢操练。经过20年呢，慢慢你就有殷勤的习惯。你的地命就定制了，你就会得着荣耀。愿主祝我。连连祷告。那我们接下来还有半小时。